老六啊，我又阳性了，你怕什么呀？过来，这个不传染动物，过来。你不过来也行，你去外面把装感冒药的那个塑料袋给拿过来，在桌子上。还得是你呀，老六，拿过来呀！你放这儿我能够着吗？什么意思？真是。哎呀，你是真狗啊你呀！